人黎姿2008年下嫁富商马廷强后努力造人，婚后育有三女，三名千金竟得母亲遗传非常可爱，其中双胞胎马嘉蔚和马嘉美今年已经5岁，明年就要报读小学1年级。最新有香港读者爆料，指黎姿10月7号早上带着两名女儿到位于香港佐敦道的名校女拔萃小学面试。从读者拍摄到的图片看到，两名孩子穿着同款的裙子，而贵为阔太的黎姿手上挂着名牌包包。当一对女儿跟着其他小朋友去面试时，黎姿一面叫女儿努力之外，一面看着有点担心。而在女儿面试期间，学校安排家长到礼堂观看短片，但黎姿不时低头玩手机。大约30分钟后，面试完毕，黎姿跟女儿在学校逗留了一会儿，很快就乘坐商务车离开。看来黎姿对孩子的学业相当重视，但能不能进名校，最后还是看孩子自己的面试表现呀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综合报道。香港艺人黎姿2008年下嫁富商马廷强后努力造人，婚后育有三女，三名千金竟得母亲遗传非常可爱，其中双胞胎马嘉蔚和马嘉美今年已经5岁，明年就要报读小学1年级。最新有香港读者爆料，指黎姿10月7号早上带着两名女儿到位于香港佐敦道的名校女拔萃小学面试。从读者拍摄到的图片看到，两名孩子穿着同款的裙子，而贵为阔太的黎姿手上挂着名牌包包。当一对女儿跟着其他小朋友去面试时，黎姿一面叫女儿努力之外，一面看着有点担心。而在女儿面试期间，学校安排家长到礼堂观看短片，但黎姿不时低头玩手机。大约30分钟后，面试完毕，黎姿跟女儿在学校逗留了一会儿，很快就乘坐商务车离开。看来黎姿对孩子的学业相当重视，但能不能进名校，最后还是看孩子自己的面试表现呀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综合报道。